他是怎样去平衡家庭和工作，因为德薇女士是第一次把她的家人，她的三个非常可爱非常漂亮的小男孩带到了我们的今天的工作的现场，跟我们一起在参加这样的办公室的这个年会的这个活动。然后同时呢这个我们也问了德薇女士她是怎么样说这个我们 G Fashion 的这个精髓，包括我们 G Fashion 和其他所有的品牌有什么不同。那她特别说到了，就是说我们是和我们所有的这个支持者有这样的一个沟通，支持者告诉我们 G Fashion 我们想要看到什么样的东西， G Fashion 告诉我们的支持者我们有什么，然后我们在一起去创造所有很多的这种不同的可能性。这是在所有的你的这个所有的这个时尚的品牌当中你都见不到的这样的一些物品，包括 G Fashion 所有用的这个工厂在意大利我们所有的我们和所有在第五大道纽约的第五大道纽约的麦迪逊大道看到的世界顶尖的精品店是用同样的工厂同样的生产线我们在所有的这个 G Clubs 的会员当中我们会拿到一个相对来说比较合理可观的一个价格，让所有的 G Clubs 会员得到这样的一个享受。那么大卫也问了 Camille 先生我们是 G Fashion 是怎么样找到灵感的， Camille 先生作为联合创始人怎样把他生活当中的灵感去注入到我们的 G Fashion 的各种的设计当中。那 Camille 就说所有的灵感都来源于人郭先生是在所有的这个人物当中具有非常大的影响力不可复制的这样的经历带给了我们 Camille 包括 G Fashion 的设计的这个团队非常非常多的这个灵感，然后 Camille 和 Doe 女士每一年都会去参与世界各地的时装秀，所以他们的整个的设计团队会全世界各地的跑，包括日本啊欧洲会来自非常非常多所以我们现在我们把话筒交给大卫先生和 Doe 女士还有 Camille。Yeah, one thing I just wanted to add really quick, and it was while Isla was translating for us, it was something, the way you made me feel when you put me into my clothes, and I'm telling you people, this is how you should feel if you order something from G Fashion, you should feel like Camille is personally there dressing you. He makes you feel so comfortable and knows exactly what it is that looks good on you. And that's the beauty of this whole thing is that,when these members order these items, they're not getting something just thrown in the box and sent to them. No. It's going to be cut specifically to what they wear,and it's going to be made with the top quality materials found all over the earth. That's right. Yeah. And speaking of which, I'm a designer right here.Chief designer. And it's all personal. Advisor, supervisor. And it's all personal. Every customer gets something from us. It's really personal. Again, goes through our system. People try it. People fit it. Touch the quality. A lot of, I have to tell you guys, we don't have a lot of SKUs because Mr. Myers have canceled a lot. Something doesn't go through because he doesn't like the stitches. He doesn't like the fabric.Everything goes again, goes like steps before we have to put it outside. It's we perfection. Have to make sure, exactly. It's perfection. We're not an ordinary brand. We're not trying to be an ordinary brand. We're unique. We bring uniqueness, unique fabric, unique styles. This is the future of fashion. We don't care to be a brand. We want to be part of something unique. Yeah, and that's what we learned from the...mind behind the brand. That's what we learned. So we're pushing this envelope. We fight every day. We are every day till not late night, but we're learning. Every day we're learning. We promise more stuff coming in, but we have to make sure it's perfect before we put it out. That's right. And it's right? Just like a family. Family 100%. Does that. Yeah, no matter how much you love each other, you're always going to fight. And it's because we want the best result. We want to make sure our product is the number one in the world. There's nothing below it. No. We have to be number one. And that's the goal. And when you have disagreements with that, it's only because we're trying to move this thing forward and make sure that we are being better. Yes, we're not being Gucci. We're not being Nike. We're not being any other company. We are being G Fashion.The number one company in the world, and I've seen it, and I've talked to you about this, Definitely. And it's things I didn't know about. The quality that goes into these garments, you find the toppest, the best quality items all over the world, and that's why we don't have mass production. Don't say that word. Mass production. We do not do that here. It's made to fit, made to form for each individual person. And an example, the alligator and the crocodile stuff that we're using, it's really old. It's been 100 years to get access to this. Mm-hmm. We first got access to it.
before Hermes, before our, all our 10 rubies has certification, has shown everything and proved to us for us to collaborate with them. We're Fish and Wildlife compliant. We have our certificate and our license to operate import and export of exotic skins. So, you know, we're using the top line exotic skins for this brand. Okay, we're gonna have Isla translate for us now. Take a couple minutes. 我们的直播的屏幕当中，所以Doane和我们的 Camille 先生也说到了，我们 G Fashion 就像一个大家庭一样，我们每一天都会为了很多的细节，为了面料，为了一个设计，为了衣服上很小的一个细节，每天可能会有很多的争吵，然后很多的这个战斗，每天可能都会战斗到深夜。但是 G Fashion 就是要给我们所有的支持者最好的，世界上最好的，最独一无二的设计，最好的面料。永远我们要的是完美，我们要的不是大量的生产，我们要的就是世界独一无二，我们的个性的彰显。那么刚刚呢 Camille 先生也补充到关于G Fashion 使用到的鳄鱼皮的材质的这样的夹克，G Fashion 是世界上第一个去得到这个就是上百年的很老的这样的鳄鱼皮的这样的一个这个机会。然后并且德威女士补充到说，我们所有的使用包括进口出口都是拥有合法的这个执照，合法的 license， 走了所有的合法的这个程序，然后才能说制成我们今天非常限量的这个 G Fashion 的这个 jacket 在里面。所以这个也是给大家去讲述一些背后的这个故事。我们现在把这个话筒还给我们现场。 You know, is wonderful. I'm really honored, you know, with, you know, Doha, you know, it's theCamille is the Los Angeles, Elo Lorenzo. It worked 28 years, right? 28 years. This is the fashion shop. This is famous. And Doha worked with a lot of famous brands. All the life is do the fashion and the Chanel. So you are my teacher. You're the, you know, too much painful by me. You know, I'm critical, too much. I'm professional people, but I want to do something job same with the designer. But I'm not a professional designer, right?But I sometimes is too crazy, but I want to provide something, you know, give the unique one, give it we are brother, sister, you know, G Club members. Yes. But to make you too much painful, this is the, I'm so sorry. But today, even today we look here, you know, I overthink. I know it's the, you know, investor is too much, you know, want critical to, you know,Doha, for Camille, for all team, you too much pressure. Even now, it's the chief engineer lose a lot, millions of monies. Right. You still give, make, you know, the high quality, unique fabric, and the material, you know, alligator, also the t-shirt, everything is the high quality, best the factory, and from Italy, not a talk fake. No. And you try to do it unique.And give the, your GCAR members also keep your principal 50% discount the price. Correct. That's the very difficult. It's hard. In the world, everything has a price. It's true. Only true is no price. That's true. Very difficult. That is right. Yeah. So I'm really honored. Every piece for me is art. Mm-hmm. You know, I watch, I wear, I really appreciate your.I think that all the members are same feeling. Thank you. Thank you. Thank you, Camille. Thank you, members. Thank you. Thank you very much. Thank you, members. Thank you very much, guys. Thank you so much. 和我们的抖音女士和我们的 Camille 先生说到，就是说抖音女士是过去在奢侈品时尚行业从业经验非常高的，她的一生都是在为时尚的这个行业进行工作，一生都在时尚行业里面，包括她都是在所有的世界顶尖的像类似于像香奈儿这样的牌子在工作。那么 Camille 先生过去是H. Lorenzo 这一个买手店工作了28年，现在在我们的 G Fashion 工作，所有的这些的灵感，所有的这些经验注入到我们 G Fashion 的灵魂当中。郭先生也说，他并不是 G Fashion 的拥有者 ，Doane 和 Camille 才是见证了这个整个这个品牌从诞生第一天，然后到今天。所以我们非常非常的感恩，说 G Fashion 带给了所有的这个支持者，所有的这样的这个相对合理的这个价格，因为在这个世界上每样东西都有价格。G Fashion 给到 G Clubs 会员的或者说 G Clubs
Clubs 会员能够在 G Fashion 的网站上得到的价格是不可思议的。很多的 G Fashion 背后的投资人经常在说 G Fashion 到今天还在亏钱，但是即使是这样 Doe 和 Camel 都持续的致力要做、世界上最好的最独一无二的产品给到我们 G Fashion 所有的支持者。Thank you so Thank much. You, Isla. Thank you for Thank you, translating all our words. It was a lot of words. But yeah, I know if we missed anything, we appreciate every member of G Clubs. And we're looking forward for the new stuff coming exclusively for you guys. So we're definitely collaborating, doing more collaboration. That's outstanding. Okay, so let's get to the meat and potatoes of all of this. Exciting, exciting part. The most exciting part, yes. But...What I want to do now is Doe is going to give away our first prize. We're not going to say what it is yet, but we are going to see a video right okay. now. And let's see what that next prize is. We're giving away for the sweet treat. Some lucky, some very lucky G Club member is going to be driving around in that beautiful car very, very soon. It's gorgeous. And ladies first, Doe, we have given the honor.Of being the one that will select the winner for this car. Please don't be mad at her if you don't get picked. We can't control that. She's gonna say when to start and when to stop. And we're all gonna be, you know, keeping our fingers crossed that it's you out there that wins, no matter、yes. who you are. And good luck. Good luck, the Mercedes-Benz E-Class. Let's do this. Let's go. It's on you. 3, 2, 1. Stop. Okay, you want to read out the award for us, who the number is there? YH64884. Supporter is in Japan. Japan! Woo! Congratulations. Japan, congratulations, guys. I guess that's not my car. It's certainly not in Japan. Great, so that's a beautiful car. And you have experience with Mercedes? I love Mercedes, top-notch craftsmanship, like G-Fashion, right? Yeah, so true. There's definitely a correlation there. There's a similarity between the top. I mean, what else would we offer, you know? Yeah. Yes. Then a top quality car like a Mercedes-Benz. That is so true. Yeah, exactly. We want to thank that winner, whoever that is in Japan. Congratulations again. And for our final sweepstakes,Kamel is going to be picking this winner. It is a, what we're going to have next is, well, I almost said what it was. I caught myself there. We're going to show a video, and then Kamel is going to pick the winner of the next sweepstakes round. So let's play that now, please. Thank you. There it is. Yes. Beautiful. So...This is a, it's a G Fashion Ostrich leather vest. It's, there's 8 total that we are going to be given auctioning off. Well, not auctioning off, giving away sweepstakes. Yes. There it is right there. G Fashion Exotic Skin Jacket Ostrich. Kamel, before we do this,let's keep them in stitches a little bit. Pun intended. Stitches, get it. Definitely. It's a fashion term, right?Why don't you tell us a little bit about that jacket? Yeah, that jacket was really beautiful. It was designed by...himself, Mr. Miles, he loves that vest look, and then he has a really good inspiration about it. We add some like good detail, we add some 925 silver buttons, really good puller zipper. It's really nice, it's comfortable, it's stretchy a little bit. So you guys enjoy it for the winners, yeah. Yeah. Definitely beautiful. Yeah, it really is. And it's the Mercedes-Benz. It is, definitely. It is definitely. I had to put that out there. It just it was too easy. You know, the door opened, I had to walk through it. So there it is. True. Okay, so you call it now. Kamel, it's on you All whenever you're ready. All right. 3, 2, 1, stop. There we go. I'll tell you what, I see a couple XCs on there, and I do know through experience that that is my farm, the MOS New York farm. So we'll see. I congratulate. We have 8 winners there. We have from Japan, New York, and Canada. Sorry. That's amazing. You probably should have read that. I'm sorry. That's fine. Yeah. That's fine. Yeah. Well, congratulations to all those winners from all the farms. They're really great pieces. You guys are going to enjoy it. Yes.Yeah, I want to thank you both again so much. It was really, this has been, I can't even put it into words how, seriously, this has been a really. I appreciate it. Yeah, I learned so much. I knew nothing about the fashion industry except for what I see on TV. And I'm not the guy, like I said,
that goes everywhere in shops, but man, I'll tell you what, I'm glad to be part of this. And, thanks, man. And to appreciate meet the, you. To meet the two people behind the scenes that really make it happen, thank it's you, such man. An honor. We appreciate it. We're going to have Isla translate real quick here for yes. us. Yes. 所以呢，刚刚我们通过两次抽奖，首先抖音女士把我们的今天的奔驰 E Class 的这一辆轿车送给了我们来自日本的银河农场或是樱花农场的这样的我们的这个 G Clubs 的会员，再次恭喜。那么Camille 给我们抽出了今天 G Fashion 也是唯一一轮的鸵鸟皮的这个夹克，Camille 刚刚也说了，所有的这个鸵鸟皮的夹克它就像奔驰一样，它就是一个奔驰，它非常的这个。 舒适，然后它的材质也是非常的高级。然后我们刚刚赢取这个vest， 赢取这个 G Fashion Ostrich Vest 的这个获胜者是来自于我们的这个纽约，然后来自日本，然后来自我们的加拿大的这些农场，我们再次的恭喜。那么现在我要把我们的这个话筒再次还给我们在现场的德伟和 Camille 的话筒的这个手中。 Thank you again, Isla. So before we go, I would just like you to ask or have you say just a couple words to our, whatever you'd like to say to our G Club members before we go. Doe, I'd like to start with you again, CEO of G Fashion. Thank you. Thank you, everyone. We really appreciate everyone at the G Club members partnership that we have with G Fashion. We appreciate everyone. We grow as a family. And we look forward to building this future together. Thank you. Right. Thank you very much. And Camille, you have any final words you'd like to say to our members? Yeah, well, thank you so much for keeping, supporting us and then being part of our family and a big future coming all together for us. Thank you so much. Thank you. Okay, I was going to translate that and then we're going to... 那么在 Doe 和 Camille 离场之前呢? Oh. 在 Doe 和 Camille 离场之前呢，我们他们想要感谢我们所有的支持者，让 G Fashion G Clubs 所有的这些会员和购买者变成了一个家人。我们非常谢谢大家的这个支持。 Thank you so much. Thank you. 郭先生现在在镜头当中和大家一起和大家一起这个拥抱。 欢迎回来到我们2022年度 G Clubs 年会 G Talks Connect Through Culture 用爱连接文化，我们现在到了最激动人心的环节，就是我们要颁最后的终极大奖。那我们在颁奖之前，刚才大家已经看到这个 Lamborghini Huracan 就是我们最后一个大奖。那我们先请文贵先生给大家说两句吧，我们在颁奖之前。<笑><笑>这个。 这个大家刚才小新也问我，昨天他们也在排演的时候说，七个关于林宝坚尼，明天你可以讲故事啊。我给你们讲两个故事啊。我先讲第一个，林宝坚尼的现任总裁，我认识。我在哪认识的呢？在西雅图。啊，当时是我去在一个酒店里面，他在大堂主动过来给我打招呼，他说你是中国的 Miles 吗？啊，哎，我说是的。 我说你怎么认出来我了？他说因为你拥有我的车。我说你啥车呀？林宝坚尼，大早上早餐啊。然后特别认真就告诉我，他说我现在有两个神秘的款出来，那个时候还没有卖给那个德国呢啊，那时候还是纯意大利人的呢。我说我确实很喜欢林宝坚尼啊，现代呀，蔚蓝呐、啊，设计都是大家都懂那个啊。然后他性能并不是那么好，他说林宝坚尼是意大利人的血液。 啊，法拉利是意大利人的精神。那么林宝坚尼的，他到了我手里边，他到今天为止，他进行了更新，就是现代化。可但是我希望中国人真的能懂我们林宝坚尼。他说：“特别是你拥有林宝坚尼。”他说：“我想讲一下我们的故事。林宝坚尼的核心故事是什么？大家要记住，它的材料最早使用碳纤维，啊，包括12缸引擎啊，大家都知道这些的，包括它的整个设计的未来感。” 而且做了很多创新，但是最重要的林宝坚尼就是他为了在美学上设计，他牺牲了力量，所以他的性能并不是最好的。到了现在的时候，他是把
引擎的技术、现在的技术和现在的设计，它进行了融合到一起，就到了德国的大众集团，啊，包括劳斯莱斯都被他买走了。那么它成了现代科技和现代美学的一个最终的最高的现代象征，啊，这个七哥曾经的家族拥有很多林宝坚尼，啊，而且呢，不同的时期开林宝坚尼和不同的人做林宝坚尼是完全不一样的。所以那个总裁说了一句话，他说：“如果你要是真拥有林宝坚尼的话，你会在什么时候开呢？”他问我什么心情下，不高兴、高兴、兴奋、痛苦，很多人就是高兴了就开车。不高兴就开车，谈恋爱就开车，啊，他告诉了我让我很惊讶的答案。林宝坚尼，当你迷失自己的时候，是找到你自己最好的工具。他因为他给你人生的不一样的动力，啊，然后呢，他说还会让你找到不同的人。哎，后来还真发生了。咱把这段说完，你说完我来讲第二个故事啊。在这个今天有我。来这给大家来这个接这个谜啊，接这个讲谜，但是我有新的一个决定啊，你先说完我再开始，谢谢。哦，好，谢谢我那个文文先生这个精彩演讲。其实刚才我还在做一些 research， 我说这个兰博基尼也不了解啊，这个 Hurricane 这款车，那他在官网上其实对他这个车的描述呢，说你看到这个车就非常非常兴奋，但是如果你摸到它的话，这是更好的一个感觉。但我觉得我们作为这个 G Club 会员呢，我们还有更好的一个选择，就是我们还不需要买它，我们就通过这个摇奖就可以拿到它，就是我觉得我们是非常非常的幸运了。那文文先生，你要讲你的第二。第二个故事嘛，就是关于我们接下来要，这个抽奖的这个环节。你还有其他要说的没有？啊，你说要展示房子衣服是吧？要摸一下。对，我刚才想说，这个是刚才那个小飞侠穿的衣服，然后这个其实是个男女同款，但现在目前还没有上线，但是很快就会在 G Fashion 的网站上上线，给大家看一下啊。这个如果想买，因为刚才又有战友来私信我说，看我穿的是什么码，那这个是整个一码的，就是它男女的只有一个，而且是男女都可以穿，大家可以看一下。嗯。对，然后我脱掉这里面这个衣服呢，这个我可以大家展示一下啊，非常不好意思，因为这个衣服我刚才花了五分钟都不会穿，因为就后面就没有东西，然后你该找我帮忙啊。我穿了一半，然后去找那个设计师，可能要帮了一下忙，然后他说里面穿上这个 G Fashion 的东西搭了一下。对，然后我就是怎么说，我觉得非常酷啊！下面穿的还是那个靴子，有一种要上战场的感觉。对，而且露的有点多啊，第一次这个上节目露这么多，有一点这个什么 self conscious。对，反正就是非常感谢，我觉得这个就像刚才那个几个设计师说的，我们 G Fashion， 刚才我跟那个两位设计师也在沟通，他们说最重要的就是这个 unique， 就一定是要独一无二。而且他们也提到了，就是文贵先生要求非常高，基本上每一个都是完美。你说太冷了是吗？挡着。好衣服是要男人帮你穿的啊，反正好衣服要男人帮你穿。对，然后那两位也在说，就说您对每一个单品都非常非常认真，就一定是要做到完美。就是我们现在其实看到 G Fashion 上每一个放上去的单品，都是真的是文贵先生花心思，一定要把每一个产品做到最美，而且一定是要独一无二的。就是如果我们每一个某一个产品，其他的品牌有类似的话，他都会说这个我们不要做，我们一定要做我们的唯一，我们需要的就是唯一，就是这个 unique。 对，我就展示完了，也脱完了。再给你们这个真不一样的事情。这个在爱情上大家都是追求永恒嘛，哈，专属忠诚，在翻身上恰恰相反啊，放弃否定啊才是生命，才叫翻身。所以每一件做完以后，我认为都是不好的啊。而且我告诉他们每个人，我说最好的翻身就是你永远不满意，你满意了就结束了。所以他跟爱情正好是相反的，翻身是永远不满足，而且永远不可能完美，你叫追求完美。我特喜欢多哈开淼他们两个经常挂在嘴边的话，叫 unique 啊，我不去做别人一样的东西，我做的是唯一的啊，就是咱们整个咱们所有的兄弟姐妹的一直以来的语言，我们只做唯一，不当第一。而且我们就是要在否定中才有创新啊，是吧？这现在世界的形势，看到每时每刻，刚才 Rachel 报告拜登在华沙的演讲，实际上今天早上我想告诉大家，我昨天我就得到很好的消息，拜登是要和泽连斯基要在这个华沙见面的，那就是重复了当年就是二战这个之后，当时东德和西德之间最关键的时候，里根去了啊，里根就是把那说推倒这堵墙啊，然后说我是德国人，就是最有名的演讲，推倒这堵墙，我是德国人，
然后苏联解体。这次拜登去欧洲是要在同样的情况下，说是十万大兵，实际上美国是美国的国力的40%可能全部调集对着了整个的这个现在这个俄乌战争啊，包括太空中啊，这非接触性的战争已经到来啊。管前面十万大军是一种象征性的，真正的是北约和美国在全球的部队，包括太空的部队。那么这次拜登在刚刚讲话以后说，只要你敢过来，一定会让你承受不了的代价，那一定是对他毁灭性的。但是大家要知道，就昨天我们这里深夜下午的时候，据说国内在讨论到底跟俄罗斯要不要赶快放弃断绝关系到美国去啊。听说习太阳继续坚持要和俄罗斯啊站在一起，干掉西方。我们今天这个 G Club 会上说，我希望大家能明白一个，我在这里想说个人观点，不代表 G Club。 今天我们的翻身和你看，这是来自西藏的图腾，我们今天这个布料这个丝是来自中国的文明，是吧？然后我今天穿的这个皮，这是来自于法国和意大利的制作，裁缝工厂全是意大利的，中国是最大的工厂，但是这些东西最好的却是意大利的、法国的，是吧？欧洲的、美国的。就是你要知道现在文明的中心在哪里，现代的工业文明和精神文明还在西方，并不在东方。那么今天当战争啊在乌克兰发生的时候，战友，我们的G Club 会员们要大家记住什么最重要？谁和你在一起？什么属于你？今天的你，所有的一切就是你明天的回忆。当明年、后年、十年、二十年后，你是一个少男少女，再看今天小新，你看昨天小新站在这儿，和今天的小新站在这儿，我会告诉你，绝对不是一个人。今天你看到了小飞侠、小飞象，是吧？你看到了大卫、开庙、多哈，我们这么多人在这块所有的展示。大卫，我们的村长，今天正式升级为市长，绝对已经升级为市长了，是吧？看到无数战友的连线在前线，这个时刻，它是多么的重要。生命是什么样的过程？是你在过去走到今天。有人你往回看是你的人生，往前看是未来。林宝杰尼这个车，他会让你找到什么？和你谁在坐一个车是最重要的。跟你坐一个车这个人，跟你一般人来讲，十个有九个人坐林宝杰尼，我告诉你啊，几乎是两个结果。99.99%人都是害怕，他一定会害怕的。包括你小心，你看我现在下去开车没有原来疯狂。我原来你知道我在国内开车基本把油门踩到底的啊，然后大概都是踩到底。这个林宝坚尼在国内是300迈，踩到底再往下推能推到大概30多迈，就335左右，我都踩到底的，那瞬间就会要人命的，你知道吗？那不是开玩笑，现在我想想我都害怕啊。那你要坐上面你一定会害怕，因为那个车的对立动力呢，它推着你的感觉，它是往前推的感觉，你会觉得疯了一样。那么你想想，跟你坐车上一定是害怕的，只有很少人不害怕。就像今天我们干的事业一样，还有刚才拜登的宣布一样，人生啊，当你回顾谁跟你在一起，现在乌克兰、美国是在一起，普丁谁跟他在一起，中国共产党跟他在一起，再也没有人了。中国共产党谁跟他在一起？只有普京，没有，包括俄罗斯人都不和他在一起。你想听我个第二个故事吗？嗯。好，在抽奖之前，我今天告诉你啊，当时在2008年左右的时候啊，当时我有一个黑的林宝坚尼，啊，那个在北京那个时候很少，大概那个时候新款的林宝坚尼应该是第二台或第三台吧。这总裁特别给我做的碳黑色，当时我开了大概2-3台车去山西。大同这个路上我就开车，当地的警察把那路还高速路都给封了，所以我可以踩到底啊。我去看那个应县木塔，给我同车坐上的人就是你们今天都知道的艳萍姐，王艳萍啊。她在法国读书回到了国内的第一个工作就去了盘古啊，然后呢我去看应县木塔看建筑啊，然后她就陪着我去，然后我中间我要试林宝坚尼，还试奔驰啊，还有试这个奔特利啊，都是后面跟着开车。那么去的时候就开了开奔特利开奔驰都开到加到底，他就是坐他不害怕，
啊，中间也有保镖跟着我。中午呢，他的老公公是当地的政法委的干部，还接了我吃了饭，干完木塔，然后到大同吃完饭，第二天回来上去以后就是林宝杰尼，啊，王艳平就坐上车了，我就这一踩到底就往前开。大家想想，我从大同到北京时间一个多小时时间，你想想多快吧？你们去想想有多快啊！现在想想，你让我这么开，打死我也不敢那么开了。啊，你想我是有资格说林宝坚尼是什么感觉的？你没有那么开过，你是没那感觉的。但我要警告大家，你千万别试，你再给我两次生命，我也不想去试了，因为那绝对是太恐怖了，0.0几秒瞬间车毁人亡。哎，这个王艳平坐在我旁边竟然没害怕，他傻乎乎在那坐着，直到回到北京，我说你们害怕没害怕？他反正你开我放心，我就这刷刷刷，就这边后面车都很多人跟不上我。你去想想，我从那里开到北京，这就是现在的王艳平。说今天这个，你让我什么是林宝坚尼的感觉？王艳平和我曾经用十几年前时间啊，时间证明了林宝坚尼啊和人之间的关系。如果你信任的话，就会甚至会很疯狂。哎，王艳平过来，来来。啊，你就会放掉恐惧。从这件事你可以看到什么，小新？今天王艳平跟我现在所受的感觉，有没有跟当年林宝坚尼一样？从那一天起，他就坐上我这林宝坚尼车就没下去过。今天和我们共同的经营机壳 Club， 他就像在林宝坚尼上一样。如果他恐惧，如果他怀疑，瞬间车毁人亡。今天机壳 Club 会员，给大家又说一个，为什么王艳平在这儿，我认为是最好的啊。刚才我跟长岛哥商量，我这个太有意义了，我真的不想说，要么给艳平，要不就给这个前线。艳平经犹豫再三，在我进这屋前说，我可以。为什么？艳平受到了各种生命的威胁，在曼哈顿被跟踪，甚至被杀害，他家人他失去了一切，他坐上这个林宝坚尼车，代价很大，他自己不恐惧，付出很大。另外一个，就今天给站这个 G Club 会员，为什么我们从一月份延迟到今天？长岛哥、老班长、所有参加的人、草根小兄弟都知道的，就是为了让很多没有拿到卡的人，咱们让大家一定要这次参与摇奖，才出现了 LM 这个头，是这意思吧？是的，这个是多了几千人，啊，这几千人，这是所有的协调工作，是他老班长、长岛哥、如水。以及 G Club 的 Lemery 所有的整个这么大个团队的人的辛勤努力几个月的结果啊，所以说王艳平在林宝坚尼上，他不但没有恐惧，他要付出代价，而且不能怀疑，他还要付出啊。这就是当你拥有林宝坚尼的时候，如果你要恐惧和怀疑的这个个性，你一定这个车对你不是好的，它是个灾难，我现在想想都是灾难。但是如果你真的能驾驭着林宝坚尼，它是天下最棒的啊，天下最棒的，啊，这不是说我自己，你觉得别想多了，别想我不是卖我自己呢。然后再一个说到这儿，我要感谢就草根兄弟和所有今天墨镜小白，所有的背后人，还有我们的 Brian 啊，这今天 Brian 简直是我们美国最好的朋友，这 Brian 啊，还有我们今天的 Lemery 开秒多哈，所有今天长岛哥 Rachel， 今天小新、小飞夏、小飞翔啊，今天都是完美的，绝对100%完美的，发自内心的说。我看到这个小飞侠在这儿，小飞象在这块儿的时候，还小心，我真的很幸福，就是我会看到你们就是另外一个个王艳平，我看到长岛哥在这儿，我能看到一个王艳平，甜甜在这儿，你看我没说他就坐不住了吧，我就故意不说你，没忘你啊，甜甜，所有的人，每个人，还有我们的若依啊，若依在外面啊，我们所有的兄弟姐妹们，我看到你们就是一个个的机壳会员的王艳平啊，请艳平妹妹给大家说两句。哇，天哪，终于变妹妹了。有王艳平给大家今天摇李宝坚尼啊，就是谜底就是，请。谢谢大家，谢谢大家。其实真的没有，我没有想到我是会来去抽林宝坚尼的，哎，我真的是完全没有准备，没有想过。但是我当时在旁边的时候，我听到郭先生讲起来这个他开着林宝坚尼的时候，我就跟罗伊说，我知道为什么什么原因了。但是真的真的，那是12年前发生的事情，到今年整整12年了。真的那么长吗？12年。你觉得我有那么老吗？哦，好吧，12年。当时真的一点没有害怕的，我完全不知道这个车子已经是油门踩到底了，就完全一点感觉都没有，那个车子的性能好到那种程度。
然后就觉得不是，大家看公里数，你记得看这是多少公里？对啊，我说这是多少公里啊？说已经是踩到底的公里数，是一点都没有害怕的。其实当时的感觉就是说，真的是好酷哎，真的是很过瘾啊，孩子们，这就是为什么这么多年我不知道什么叫害怕，这个词在我的人生词典里是不存在的，无论发生什么事情。这是真的，真的真的真的。所以说今天我能看到我们所有在现场的我们所有的孩子们，我们所有年轻的战友们，你们未来是十个我，百个我，千个我，你们都是全部都是要好过很多很多倍我的。所以说你们未来，你们不是坐在林宝坚尼副驾上的人，你们是开着那个林宝坚尼的人。完了，石妖岩要把我给踢掉了。石妖岩附身了，要把帽子给我踢掉。太好了，燕平说最好了，你们都是要开驾驭自己的林宝坚尼。燕平最有资格说这个话了，他到今天为止王燕平没有怀疑，他刚才说的他没有说准，他从来没有怀疑过，他但凡有一点怀疑他就会害怕，一定的怀疑的背后就是害怕，害怕之后就是恐惧的所有的结果。今天 G Club 会员要记住，当你有怀疑的时候，你不应该成为这里的会员，当你有恐惧的时候，你一定记住灾难即将到来。这真的，这不是就像你开上林宝坚尼，咱们大家都在一个林宝坚尼上，听懂了吗？大家必须呼吁，如果我在开车，王艳萍在旁边怀疑我，老说话害怕，哎呀我受不了了，可能真的出事了。就本来我能开得很安全，你因为你的恐惧我会出事。如果说我在那块旁边这么坐着个人，我对他半点好感没有，他在那块一会儿像陆大脑袋吐吐痰是吧，像石妖岩是抖抖身，然后像九指妖是给我那个手指头数出来，你说我可能啪叽就车就翻了。就所以说这必须是两情相悦，彼此信任，你才能达到那个踩到三百公里，达到三百三十公里这个境界。而且是不是一个小时，不是十分钟，你是整个从大同开到北京城，这个路上这而是去一层来一层，这个就是还有时间，时间坚持二十秒还不行，你得第一次二十秒，第二次还得坚持二十秒，这才行。哎，不是，这现在想着想着到黄路上去了。不好意思啊，俩美女一站这儿，我就有点就不知道说啥好了，说说就下路了是吧？啊，说到这我还给大家说一个，就是前天是一个国内的也是很亲的人，是王艳平的原领导啊，他已经出了国了，现在艳平都不知道啊。他说，哎呀，他说郭先生，你什么每次直播我都看，但你一讲到成人数我就不想看了。他说我都不好意思，特别是跟我孩子跟我女儿看的时候，他你又不是这样，你能不能不这样讲了。他很害羞的讲的话。我说如果你了解我王艳平那么多年了，12年，这14、15年了，他知道我生活中从来不是那样人啊。为什么在直播中我爱讲一些成人的笑话呢？我告诉你，我认为中国人最大的问题就是害羞啊，害羞的本质是不自信。我最不喜欢外国人说你们中国人为什么每天苦大仇深的脸，我是让中国人笑起来啊，让中国人的脸把肌肉打开，你把心才能打开。就是王艳平到了公司以后，你知道我生活中爱开玩笑，但是我从来不开成人玩笑，而且我对女性是绝对尊重，特别是孩子老人。我在任何场合，我在我家里边我是很保守的人，我连光过脚都没有过，是吧？这不是开玩笑的。但是我告诉了就他老领导，我说你想想我为什么这么爱开玩笑，就是我让所有的 G Club 会员们不要活在你的过去，是让你活在一个让人尊重自信的一个生活环境中。就像林宝坚尼今天真的是最后一秒钟，大家都见证了王艳平才决定上来抽这个，让他抽这个奖。我说要么你抽，要么前线战友抽。艳平一开始决定否定了，然后说让上来抽。我说昨天晚上就想艳平抽，我就怕他给他带来更多的麻烦和压力，因为共产党老瞄着艳平这个目标，恨不得要天天把他宰了。第一个要杀的人是我，第二个要杀洗联储主席，第三就是王艳平。啊，大家都知道这个，都知道这种情况。现在这长腿哥村长升为市长还轮不着他呢。老班长也轮不着，草根今天再重要轮不着你，你就那么简单，要小心，你都不知道你是谁，那把你放一边去了。
但是这种他来抽这个奖的林宝坚尼，他和我刚才讲十二年前的故事，我真不知道多少年。王艳平对钱对数字很敏感，我从来不敏感的。他十二年，我真不知道多少年。这个故事就告诉你刚才我讲的啊，我俩没有任何勾兑，没有任何准备，就是你们让我讲林宝坚尼的故事，就是马上发生了，就是当年发生的。今天我们都在这个林宝坚尼上，今天抽到这个奖的人，你绝对是幸运的。啊！但是我建议你要钱别要车，如果你没有超级的本事，最好别去驾驭它。要钱别要车，谢谢。你开始抽吧。好，谢谢亲爱的伟哥，谢谢七哥给我们这个精彩的一个故事的分享。那我们就话不多说了，我们开始请那个艳萍姐来给我们抽一下，看看这个获得这个兰博基尼 Hurricane 的这款跑车的幸运儿是谁呢？那您准备好了就可以开始了。时间长点，你别弄三秒啊。多跑一会儿，跑三个小时太久了。还没看一下会是谁的林宝坚尼呢？对，我刚才听文贵先生，这个真有意义，真的有意义。天哪，真的是2010年，12年，嗯，你那也是2010年，2010年的春天，2010年，小心你唱还没上大学，2010年的春天。春天是吧？对，就是这个时候，差不多就是这个时候，十二年整整。哎呦，我想记得就好像这个月份，哎，就是三四月份嘛，是吧？对，三四月份去看了华严寺，然后应县木塔，嗯，看的那个斗拱，还有那个报恩寺。对对，十二年，整整十二年。哇，我要抽出谁的林宝坚尼呢？好期待呀，已经开始跑了。喊几个数啊，小青老师？喊几个数？啊、你说喊七个呗？七个，好，喊七个数啊。七个数啊，七个数 ，seven， 七，六，五，四，三，二，一，开奖！哇哇！什么？吉祥！哦，是吉祥！哇！How about you？ 吉祥，律师 ，lawyer， 产工吉祥，律师，天，三岛山的律师，天哪！哎呦！哇，我觉得你相信天理吗？你们相信天理吗？相信天理吧，现在你们。天哪！我觉得产供奇侠得到这个奖车，长总哥过来，开门，奇侠听到了吗？奇侠。啊，七哥在这边。哇啊，真的我太激动了。七哥。哇，我真的太激动了。哎呀，我有点控制不住了，我今天一定要控制住。哇，哎，我觉得老真的有天老爷呀。奇侠，我跟你讲，还讲个神奇的事情啊。上次洗币，上次最后一刻他的币录进去了，这 HDO 录进去了，最后一刻。哇，跑了一大舞的。谢谢王艳平。你跟王艳平，哎，不是，你俩是啥亲戚吗？不会串门吧？我们俩应该有缘分。有缘分。我跟王艳平有缘分。今晚上晚餐约了没有？我帮你约了。哎呀，钟老哥，这个真的是奇香。奇侠这个给我们联盟做的贡献太多了。我跟你说，今天这个礼就是老班长长岛哥草根抽了都没有，我觉得喘真的奇侠绝了。嗯，哎，我真的觉得老天爷在看着我们今天。This is God, this is number one, isn't it? He must do us a lot, how about us? Lawyer, contribution. Attorney for the entire Yes. 啊。哎呀 compare what I have done, it's too much, it's too much. I 好东西永远不嫌多。I'm speechless,、哎、我真是说不出来话了。哎呀，我真是，哎呀，七七大哥要哭了，已经哭了。啊啊，真的是啊，我浑身发抖，说心里话。哎呦，这真是。
是三八二八六啊，我这个三个号我搁在这儿一直看，二八三八六吧，然后我一看啊，的确是。我跟你讲啊，这个奇侠，你知道，我今天早上我这个诵经的时候，包括刚才我到我办公室我诵经，我说希望上天这次能抽到林宝坚尼的人，能正法，证明上天的法力，给一个让我们尊重的贡献的兄弟姐妹 G-Club 会员，我今天简直是就是咱们大家投票都不会投那么好吧。That's unbelievable！ 真的，七哥，真是，就是产供，刚为了战友们所有的，就是这个九指妖也好，为战友们保护战友的利益，保护 G Club 的利益 ，Here's the loyal protector all the members' benefit. It's the, you know, sacrifice a lot, too much sacrifice. 真的，你牺牲太多。哎，我这英文怎么突然好了呢？连我 sacrifice 都会说了，坏了，七侠，你中奖，我脑子突然会英文了。这是给我的奖励吗？哎呀，我天哪 ！Honor，remember, it's an honor. 今天王艳平这个给你抽奖，今天这个意义，王艳平当年坐在林宝坚尼上，12年前，我真忘了刚才他讲，这是真实的故事。一个女孩子当年到现在坐上林宝坚尼啊，她今天在这里啊，你去想想她的一生和今天，包括你今天跟我一起坐上了林宝坚尼，今天这个 club 就是林宝坚尼的引擎吧，是吧？哎呀，今天你说这是什么力量啊，是我们追求的正义法治就体现出来了，这个就是让我们永远不要忘了公平公正嘛，是吧？法治这意思是吧？Yeah, 今天还在跟我在沟通法律的问题，一刻都没停。我头两天我在那说，我要有一天我想和这个厂赶快见个面，我聊聊，我要当面感谢他。Brian， come here， come here。Yeah， yeah。我刚才还想着七哥，我说哎呀，我这次应该今天应该去纽约，我他妈在这头干什么？应该带着孩子去纽约。后面这个男的就是 Brian 今天的技术者，今天草根小哥，哎，草根小哥，那么，哦 ，Brian， thank you guy， 我要突两天给他征婚，本来春节要直播征婚的，没征成，还需要找中国女朋友啊，现在不让人录啊，过两天专门直播啊，这个要征婚，开庙现在女朋友也快离他远去了，多好，今天老公来了，就是我们大家坐上林宝坚尼，跟王彦明似的。老公没了，孩子没了，失去了很多。产供，大家看到产供跟着这个整个上了咱这个林宝坚尼以后，产供做了什么，大家都看得到。真的，老天爷今天在天上告诉我们，不要忘了公正、公平、法治。我觉得这简直是不可思议的吧？嗯。哎呦，这么比你说，你这要上天花板吗？哎呦。Why you don't cry？ 大卫没哭，因为他没有得到什么啊，这就是嘛，就算追点班儿的，很现实啊。所以说，兄弟姐妹们，今天我们这个 G Club 这个年会的意义和去年前比 ，Lemery， you look at 1 year ago， we are this， you know， totally different。We got God to protect us， we got justice。We got, you know, it's the future successful the feeling. The voice from God. The voice from God, we are must be keep justice, follow rule of the law. Right? 哎呀，禅，哎呀，现在你给大家说几句吧。你这现在七哥已经胡言乱语了，你说几句。哇，yeah, yeah, yeah.太感谢了 ，Lemery， 人家总裁在这儿，你先给人家总裁说几句啊。Oh, yeah, yeah, oh, no. Thank you, sir. Thank you. 这咋像教堂似的，一样。This is the highlight of my life. 嗯啊。I first I. 罗伊，过来，罗伊。This movement and new federal state, there's no way that I
can get such an honor today. Of course, thank you for Miles. Thank you for our village leader. Thank you for all my fellow warriors. I was expecting that maybe I can get this, but you know, as today's event progress forward, I still had the belief, and eventually when I see that magic number, I couldn't believe. I put down all my, you know, the numbers on a piece of paper on the closet of the kitchen. You know, last time when I saw that number, I thought, no, is it 38286 or 28386? Yeah, it's me. Oh, at that moment, I got the phone call. You know, it's just great. You know, it's such a great feeling. It's a great moment. But first, I think we have to, you know, work hard and move forward with our belief, with our destination, with our determination to get rid of the evil, the root evil of this world. I'm really, really honored. I'm really, really humbled, and I'm really, really excited. And it's a gift. It's a gift from the movement. Thank you, everyone. Oh, 是啊，我发现，哎，这是。他原来讨论法律问题直播，他从来没说那么多话过，对，是吧？这现在你都有点胡言乱语了。明年坚决不能让你得奖，因为你的英文比我太好了，知道吗？咱是我英文比你好的时候，你才能再抽到奖。这我现在，我希望所有人今天直播就是他的魅力。今天你们亲自见证了，没设计，没安排，完全在规则中的。我们受到了上天万佛万神的指引，一切荣耀归上帝。我们在直播呀，你在直播，没看直播。一切荣耀归上帝，啊，一切力量来自上天。一个人活在世界上，如果你没有信，没有信仰，真的是猪狗不如。今天在 G Club 的年会上，我们看到了所有的战友的年轻、美丽、智慧、勤劳、勇敢、分享。无私，还有今天是天意王艳平12年前的故事，我们突然间想起来了，你没有故意安排，而且没有什么安排林宝接你，你不是瞎编的编得出来的，是不是？你叫陆大脑袋，他要讲啥故事，你都不知道咋会讲出来，是吧？这是真实的事情，我们不是故事。然后马上就发生了产供奇侠，这讲现实中就发生了，你说这还了得了吗？啊！如果我们每个人不去理解这一刻的话，我们对不起这一刻。我们感谢上天赐予我们这一刻，让我和产供奇侠在这一刻一起为75亿的人类、14亿新中国联邦的同胞，还有爆料革命的战友、G Club 所有的会员和家人，以及台湾、香港、新疆、西藏的，还有乌克兰战场前线的战友们，为他们祈福，感恩。万福万神对我们的庇佑和指引，好吗？产供啊，咱们开始啊。好的。啊，万福万神，请允许我，我的荣耀，让我郭文贵啊，英文 Miles 郭，带领 G Club 会员所有的兄弟姐妹们和有正义、顺从上帝和万福万神的人，一起为75亿的人类。和乌克兰战场上的乌克兰人民和在前场救援的我们的朋友们、兄弟姐妹们、战友们，以及 G Club 所有的会员们，还有 G Fashion 所有的同事们，以及今天正在看直播的所有的我们的朋友们、兄弟姐妹们，以及为全中国14亿中国同胞，以及台湾、香港、西藏、新疆同胞们，为他们祈福。愿他们都能得到今天万佛万神的庇佑，
让他们得到欢喜、健康、愉悦、安全、自信，让一切都变得善良，得到美满。像今天万福万神显神意，给产供奇侠这样无私奉献的人，给他带来公益，带来平安，带来财富。让我们一起为善良的人，为所有的以上来祈福吧。万福万神，阿弥陀佛，阿门。谢谢大家。最后还有最后一个视频吗？就结束了。还有视频。好，非常非常感谢今天我们所有到场的这些工作人员们。其实好多战友都已经连着好几天都没有睡觉了，就是为了要把这个活动办起来。然后我也知道就在幕后做视频的战友也是，就是在现场的不在现场的很多都是对。然后我们请我们这个节目后面的总策划之一那个村长先生给大家来讲一讲。没有没有，今天市长了。Okay, 市长了，今天因为那个草根我们总导演不在现场，所以我也代表一下总导演嘛，也特别感谢我们，首先是咱们 G Club 的 CEO Limited， 然后还有我们背后最强大的郭先生在背后支持，然后还有我们在现场所有的这个战友，还有我们幕后的，包括刚才我们郭先生没有提到，我们藏子小哥一直在线在辅助这个做这些技术，还有我们文宇小妹在方舟农场呢，以及还有我们所有参加的这次年会的我们各个农场的一些代表农场主，特别感谢大家熬了这么几次夜，然后我们整个节目下来应该算是非常顺利的，所以特别感谢大家。我希望我们明年会有更多的会员加入，也有更多的大奖一起来参与。好，谢谢谢谢。没讲帐子哥，没讲帐子哥，还有后台人，就是不希望你们变成像王艳平做个林保健，你冒那么大风险，把目标对准你们啊！很多战友我们没有公开讲的，就是不要讲，就怕你们带有更多的风险。但是真的是帐子哥是我们的，可以说是 G Club 会员当中一个神奇的人物啊！就像我们后边今天没介绍的 Brian 呐、啊，还有都这么多人啊，还有很多很多。相信你们自己的选择，信任就是今天的结果。对，小飞象为什么那么激动？他是旗下第一个庇护，这次庇护做出来的。哦，对呀、啊，哎呀，就是啊！哦，天哪，这是轮回报应吗？你是不是给他是有点什么信息啊？我没有。哎，我特别感动。我刚刚，我坐在后面，因为本来我想要提示说这到底是我们哪一位 G Club 会员，然后我们罗伊就是在旁边在统计，所以刚刚所有人都在喊罗伊罗伊罗伊，然后罗伊就是对着钢琴然后大喊产供奇侠，然后我就跳起来了，然后 Camille 就认为以为是我获奖，Camille 就在旁边问，哎，你有林宝杰，你有林宝杰，我说没有没有，然后我就在旁边大叫，我也不知道我自己为什么哭，我也不知道我自己为什么跳，我觉得就是所有的这个事情真的都很神奇，然后我非常非常感谢所有就是这么多年来发生的所有的事情，让我们大家今天聚在 G Clubs 的年会上。我觉得这个就是 G Clubs 神奇的地方，就是我们所有的人以我们的信仰，以我们的选择，以我们的人生去做的这样的一个决定，非常神奇的地方。然后我希望这样的好运每一年都会传给我们不同的 G Clubs 的会员，真的真的非常非常的感谢。Lemory. Well, how do you feel in there? Oh, it's more than exciting. all the history, the stories, and as you said, you know, it's faith. So congratulations, and I hope you enjoy it a lot. So thank you for everything. Thank you, everyone, for all your support and for making this a big success. Thank you. Thank you. Brian.Please. I'm just ready for what's next. Yeah. Would you like to say something? Okay. Oh, a lot of new stuff coming. Yeah. Be ready. Camille? Yeah, we're definitely excited for the future.
being part of the G Club family. We definitely growing all together. So thank you for all your support. Yes. Thank you. Oh my God. 要讲什么？真的是没有想好。就是，其实两天前在大使馆的时候，我们进行了一个晚宴。当时我就，参加的最迟嘛，大概7点钟才到。然后当时呢，由我们以长岛哥带着我们就是几位战友参加了。然后公司这边呢是有一些员工和高管也参加了。我当时跟大家讲，我说，你知道吗？就是2020年的时候，我当时记得就是。当时我和我们的财务人员，我知道就说，正在处理当时私募的事情嘛，然后就是境况非常之艰难，就是银行就不断的在关我们，不断的在关，大家都知道的故事。然后我其中有一个故事，就是我给我咱们的一个律师，大家都知道的，去给他打电话，因为实在是没有其他办法了。我说，你知道吗？你要帮我找一家银行，我手上只有3张支票，不多，每张支票是1亿美金。然后他就说。哦，你是现在曼哈顿就是最有钱的 homeless girl， 曼哈顿最有钱的 homeless girl。 我说我不是啊，我在帮大家在解决这个问题啊。我说这跟我没有任何关系的，我是其中一个工作人员。然后那天晚上的时候在大使馆，我就跟大家说，我说其实我现在想的话，我根本就不是 homeless， 因为我有你们，我有大家，我看到我们战友，我看到我们战友，我看到我们公司的员工和同事，我看到你们如何能够完美的结合在一起，在一起工作。我觉得我说我永远都不是 homeless 呀，我说我有所有的你们大家，你是不是都是我的家人啊，对吧？喊过去加个吹一会儿送给你了。我俩立马关机是假话。所以说就讲到这里，我期待真的是在2022年啊，未来很多很多年，我们战友加入到整个公司的一个高效的一个高科技的一个正规的运转里，把我们的整个 G 系列，包括我们 G Club， 伟大的 G Club， 一起做到最好。我们一定是世界上最好的、最优秀的，好吧？谢谢大家。还有不要说的吗？小飞侠 ，Rachel， 你来讲两句，来，今天。我感动吧，我觉得这是第二个 G Club 会，然后能够在这么多的兄弟姐妹的包围下，然后能够验证今天的所有的惊喜，还有所有的神奇，我觉得就是很开心。然后啊，我们身后站的不管是 Brian Camille 还是我们的这个 Lemory， 还有我们的兄弟姐妹，真的感觉到这是一个国际的平台。我相信啊 ，G Club 一定会做到更好，我们中国人会被更多人所尊敬，而且我们走到世界上是最强的。就像燕萍姐说的，我们一定可以做到更好，而且我们会成为未来的郭文贵。就像七哥说的，我们一定。以后会有千千万万个七哥，我们要把我们的正道主义走下去。所以说我们年轻一代的人啊、我希望你们听到我们在这里的信心，所以你一定要相信我们，我们一定可以做得到。谢谢。乐意。谢谢。今天就是我可能是唯一一个穿正装然后没有穿 G Fashion 的，因为我本来今天就没有想到我会出镜，就是因为我要工作嘛。刚刚就是一直在查所有的中奖者，我们有一个名单，有个数据库，然后我和 Brian 这边需要配合。但刚刚就像小飞象说的，当我们看到这个产供旗下美国香草山的时候，我就完全没有 double check， 我没有再去查这个码对不对，我一下就说出来喊给小飞象，然后我再回去看查一下，我不是说错了吧，那我就丢大人了。在这么多战友面前，但后面就是这就是我觉得是一种天意。像今天我们所有的这些战友make it happen， 所有人都工作了很多很多天，而且很多人今天都是早上5-6点钟，昨天是10点11点钟到今天早上5-6点钟就过来，然后大家一直都没有吃东西，一直没有怎么休息，但是所有的事情我觉得就像是天意一样。然后也像七哥之前说的，这个办公室现在我觉得就充满了神奇，然后充满了这种亲善迷妹的感觉，然后大家都非常的有激情，然后带来一种不同的能量，所以我真的特别开心，特别感恩有这样环境。然后像 Rachel 说的，我们未来会继续的成长，去把我们所有这系列开展成一个真正的国际化专业化的，然后我们一起去 take down CCP， 给中国人带来尊严。谢谢。好，来，来。
你最大的问题是比我个儿高，我要改变这种高度。对了，就是在半年多前离开纽约的时候，当时有一个人说我们会回到纽约，然后我本人也认为世界上没有任何一个事情是巧合，这一次也是因为某种机会，我从来就是没有被提选为主持人，但是这次就是各种机缘巧合，然后突然就临时上阵。那就像这次七家抽到这个奖，他帮了太多人，包括我的这个工卡都是他帮助我申请的，所以我觉得他帮了太多的战友，而且他做的事情上天、啊、这个老天在看着，我不认为这是一个抽奖，我觉得这就没有巧合，这就是应该发生的。谢谢。I'll keep it short because if they translate it's going to take double the amount of time. I just want to thank everybody that accepts me into this new federal state of China whistleblower movement family. I've been given so many opportunities that I'm so blessed to have, and I never forget it. Every single day that I do something with this, this is my life now. My life changed completely the day I found out about Miles Guo, and it gets better and better every day. And to have the opportunity to do something like this and to do the things that I've done is a blessing straight from God, and I believe that, and I want to thank Miles for that and thank everybody in the Whistleblower Moon for accepting me. Thank you. 那最后七个名来结尾一下哈。咱今天没有结尾啊，这个就像这俄罗斯战争是决定战争开始是普京来决定的，决定战争什么形式结束啊，不是普京说了算的。啊，今天 G Club 我们开始了，我们到今天，我告诉大家，我们只有开始没有结束，没有结束，啊，明年的今天就是一个再相聚，但是今天到明年的今天，每一时每一刻，都是 G Club 会员展示自己的人生，找到自己的万佛万神的定位标的，所有的行动的开始。啊，我相信有千万个顾问，有千万个王艳平，千万个刚升级的市长，还有产供奇侠，还有今天所有获得奖的人，大家去真的，你但凡给自己十秒钟想一想，今天发生的事情和你曾经一生，不管你是活八十岁还是活八岁，你去想一想，还有后面我们的小飞象，还有刚才小飞侠讲的和产供这个姻缘，大家去年记得在这屋都有谁吗？大家记得去年还有谁获奖了吗？获奖的人之后，你问问你自己，在去年你获奖到今年中间，你对不对得起你那个奖？明年你还能不能得到奖？我相信产供奇侠绝对把这个奖，他会更加信奉上天，他绝不会当做财富。所以说，让我们今天从现在这一刻起，再一次的从另外一个层阶，用亲身证实了上天的法律，去寻找我们人生的真正的不死不灭的灵魂的定位标，相信万福万神，积善行德，善待他人。谢谢。好，再见啊。